的人。江湖上的事儿，什么时候轮到官府插手了？识相的赶紧走，就许我刀下无情。秦都尉，这几个人经常在这附近闹事，周边的衙门没一个能插手的。一来他们武功高强，二来确实官府不便插手这些江湖之事。听到没有？这是我们江湖上的事，不想死的，赶快给我滚！是吗？好大的口气！你哪儿冒出来的？少主，这些人自然是不会知道游龙公子的名号的。游龙公子，娄家宝宝主娄轩。你们几个，如果下次还敢在京城闹事让我碰见的话，我一定会陪你们好好玩。还不赶紧滚！娄公子，好威名。岂敢，岂敢！如果可以，希望你以后不要再出现在他身边。既然他忘了，何必强求？我本不该来，却又不由自主地来到了这里。我不会放弃，所以你也不许忘了我。我夜夜做梦梦见的那个人，究竟是不是你？我日日夜夜都在问我自己，是谁每天到梦里告诉我，让我不要忘了他？原来是你，是你夜夜催我心志。你杀人如麻，你连阿如都不放过。从今往后，请你再也不要出现在我的面前。好。三哥，你说妹妹把大家都召集过来，会不会是商量如何退婚的？一定是你跟我女儿说什么嫁人的事情，所以她才把大家叫到一起。哎，你说，万一她说她要回太乙山，这可怎么办？闭嘴！妹妹，妹妹，哎，冉，爹，娘，对不起，冉冉任性，让你们担心了。今天，冉冉在这里，就是为了告诉大家冉冉的决定。爹，娘，你们放心，
我一定会好好跟着喜娘学习礼仪，安安心心待嫁。冉冉，冉冉，哎，这妹妹，这妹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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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，妹妹，妹妹，妹妹。我们的女儿长大了。怎么？还跟我摆样子吗？你把女儿还给我。女儿只是嫁人了，又不是见不到了。你给我端正态度啊！哼！你先坐下，坐下。转过来。睁眼看我，看我！你，青楼的事情还不够你后怕的吗？好了，别不高兴了。我们最大的期盼不就是希望冉冉幸福吗？既然你我都觉得秦朗那孩子人不错，家教也好，老秦又对我们家冉冉喜欢的不得了，又没有姑嫂妯娌之间的琐碎，你还有什么可担心的？可是我生了9个儿子，才得到冉冉这个宝贝儿的。你现在让她让她去嫁给别的男人，我想想我就心疼。那老秦家也在京城，如果你再三推阻，到时候皇兄就真的要把她送去和亲了，那时候可就不是心疼的事儿了。不行，我得赶紧找老秦说这事儿啊。这就对了。但是你也别急，那老秦啊那么喜欢我们家冉冉，他比你更急。那是，我们冉冉是谁？我们冉冉那是。妹妹，秦朗是不是逼你了？啊，是不是？妹妹，你现在就告诉哥哥，如果是秦朗那小子强迫你嫁给他，你哥我现在就冲过去，把他给撕烂剁碎，再拿去喂狗。妹妹，你这是要把大好的青春都浪费在这一个男人的身上，你觉得这样值吗？妹妹，你真的决定了吗？哎，反正我不管。妹妹，你要是嫁过去，我明天就去把将军府给拆了。妹妹。是娘亲逼你的。如果是这样，大哥现在就告诉你，只要你不愿意，我就把秦朗那小子打入刑部大牢，让他亲口说出放弃这门亲事。请你再也不要出现在我的面前。好。你们大家都别说了。妹妹，哥哥不知道你为什么要这样选择，但是哥哥想告诉你，如果你有什么难言之隐的话，一定要告诉哥哥们，这样我们才能帮你出主意、想办法，而不是用你自己的一生去妥协，你明白吗？是啊，妹妹，你说，你要是不喜欢秦朗，却嫁给他，将来怎么可能会幸福呢？你要是不幸福，哪怕有一丝的可能，我就有要杀了秦朗的心。哎呀，朗儿啊，今天下朝之后，苏丞相他告诉我，小冉冉已经正式答应婚约了。真是太好了！这一定啊，是为父之前去见小冉冉的时候，我俩是一见如故。他看我这个未来的公爹慈眉善目的，啊，我们又相谈甚欢，
于是就答应嫁给你了。哎呀，这以后啊，我也可以在那帮老东西面前炫耀了，我老秦也是有女儿的人了。爹，冉冉她真的答应了吗？是啊，我告诉你啊，冉冉她可是看在为父的面子上才答应的。等小冉冉嫁过来之后，你可要好好的对她。是。